把你的肚子的眼神移到肚子的前方。好，转身之后，不要害怕留神，慢慢的蹲下去，四个脚是一前一后。好，一个抓杆子，一个抓椅背。好，轻轻后翻一下，再站起来。好，记得这只手要抚摸上来，没有问题。好，再走，一样摸着椅背，前面是有一个人。好，慢慢的坐下来，没有问题。Nobody。这样的时候，我的那个胸口，完之后抱抱，站起来，看，手再伸出去，没有问题，再走。好，所以椅背你可以一直抓着，如果你怕不稳的话，没有问题。哎，想，跟收，跟合，摸一下屁股，完之后重心在后面，头可以顶一下，滑椅背，所以重，加，重，扎，后，滑，and 画圈 ，and 做 ，and 拉上来，再1、2、3、4，出1、2，好，旁边人数3、4，再。